大家知道吧？哈，就是阿波罗知道的举手。阿北，就叫是阿北快乐的阿伯。那个阿伯勒，知道的举手，就是阿伯勒。不知道。阿伯勒是什么阿哥？不知道。那个就是您若在校门口进来的时候，活动中心对过去，黄金的，就是那个有人叫做黄金雨。就它是，就是那个花是一串一串像葡萄一样这样，有点像又像葡萄，那个很漂亮，就是金黄色的，就是那个一个金黄色的一个花，阿波勒，这样很漂亮。那大概有几个地方，就宿舍啦，研究生宿舍那边有一排。就是活动中心到延伸福利社那整个一排是那边都种阿伯勒，就那一条全部都是种阿伯勒。那另外有一个地方，你们去看看，很漂亮。早上来的时候先去那边，体育馆。体育馆跟那个理学院之间，就在体育馆那个跟理学院之间那边哦，有停车场，那边有一些停车场，好，那边有种了相当多的阿伯勒，现在那边开得非常棒。那一区是可以大概，就以那区的话，它大概有三种树种，那一区大概有3个，一个是阿伯勒，一个是流苏，就是那另外还种了相当多的是枫香，就是有。那一区那边蛮漂亮的，是它那里有相当多的阿伯勒。中山这边后山也可以去走一走，就是中山还算很漂亮，很漂亮。好。我们之前有讲过，在 Fire System 里头，跟水有关的 Fire System， INO。那 INO 里头主要是这样 ，INO 是一个坏，每一个坏会跟着一个 INO。然后到 physical， 所以一个档案它有一个 name， 就一个档名，所以有一个 path。我们从一个 path name， 就是我透过一个 open， 或者是 fopen， 这时候一个坏以后，它会去找到它的 inode， 所以一个坏实际上它会跟着一个 inode。那 open 跟坏 open， 它就是会去让我们把这个 inode 给找出来。它会看到坏性的资料结构，说你这个坏啊，它实际上那个 inode 是哪一个？因为我现在要开一个档案以后，接下来就对这个档案做可能读、可能写，对不对？它可能 seek 它，
那资料可能是在 physical storage， 因为一个 file 有可能小，有可能大 ，right？ 假设你这个 file 是，比方说我这个 file 有1 mega， 我们看，假设我有1 mega 的 file， 假设我的一个 assume 1 mega file size， 那 block size。假设说我现在有一个 file， 那 block size 呢？这个是系统设定的 ，block size 假设是4K。如果一个档案是1 mega， 然后我的 file size 是4K 的话，那它总共需要占掉几个 block 来存？它不会留空，它会满满的，用满一个 block， 用下一个 block， 对不对？那 block 跟 block 之间不是用 linked list 的串，所以他不会说找到第一个 block， 然后看到 link 说啊，它下一个 block 在哪边？不是，他怎么做？他透过一个 index map 来记录说，我第一个 block 在哪里，第二个 block 在哪里，第三个 block 在哪里。所以我们这边看这边有多少？256个 block， 对不对？好，我磁碟空间里头，假设这是我的磁碟空间，0、1、2这样子来算，我有这么多的 block， 很大量。好，我们一个档案，上次讲过了，一个档案没有办法说在连续的 block 里头，不可能，对不对？那我现在假设我现在开始来传档，然后同时有好几个档案要进来。A 档占这个地方，这是被 A 档占的 ，A 档在这里，这 B 档案占的。那意思这样的话，是不是意思 ？A 如果说这个地方是 B 用的，那 A 的第3个 block 在哪边？很可能是在后头的，对不对？就不连续了，来。好，那我就需要有一个方式来，比方说档案 A， 我现在假设我现在说我 L-seek， 假如这个档案。比方说，我现在要 seek 到它的3267和3268。例如，我透过 index 说，哦，我现在要的那个 record 是在档案的3268的那个位置，那我是不是要 seek 到那个位置，对不对？这个太小，我给它用13268好了，13268。好，我要 seek 到13268，第一件事情，我要先决定它是在哪一个 block， 对不对？我刚刚讲一个 block 是4K 嘛，所以13268是第几个 block？ 是第4个。我不要从0开始，不要从 block 0，就 block 1这样做，是第4个 block， 对不对？那我是不是就有需要一个地方记录说我的第4个 block 在 physical 的这个里头？是真正的第几个 block， 这是我的档案的第4个 block， 对不对？但是在档案系统里头，在整个档案系统里头，这个磁碟里头的第4个 block 是不是有个编号，是不是有个位置？对不对？所以我们就需要一个索引，这个索引是从这一个，然后这个地方得到的是，就是那个第4个。那可能这样，比方说这边是 C， 这个是 C， 点，然后这边呢，好，这里又是 A， 这边都没有 A 了。那第4个 block 相当于是不是这个？就是假设 A 的第4个 block 是它，对不对？我就有一个方式来记录说，哦，我换算出来，那它的第4个 block 是在哪里？我要找到它的位置。好，那 inode 就是干这个事情。inode 记录下来。每一个档案的它的整个它的 space 空间可以分成哪几个 block 啊？然后它可以透过记录说我的那个第几个 block 是真正的 mapping 到 physical space 磁碟里头的第几个 physical 的 address。OK， 好，我们现在假设这个地方
我来记录它的绝对的 physical 的那个 block number 当做我的位置。好，这个地方就当做是，比方说0、1、2来当代表，对不对？那这样是我的位置空间是不是相当于我就是有 n 个 block， 对不对？我可以把整个档案，整个那个磁碟看作是拥有 n 个 block 的一个空间。所以我如果给他说13286，第13286的那个 block 是不是磁碟可以找到那个 block 去读东西，对不对 ？OK， 好，所以我逻辑上我说我 file size 里说我要读13268这一个位置，我的档案空间这个位置，第一件事情我要先转换成说哦，原来它是我的档案里头的第4个 block， 然后呢，我 inode 里头会记录说，我就有一个叫做一个那个 address map 那个地方，那它会这样记，它有12个 direct block 的 map，12个，这边我保留了12个，就是我的档案的第一个 block 就是 block ID 0的那个位置的真正在里头的位置是多少，把它记录下来。比方说它现在在里头的位置是3026，然后第二个 block 是在3027，那第三个 block 就跳开来了到6138，第四 block 在6240。如果以这样为例的话，我们刚换算结果，我最后得到的应该是第4个 block， 对不对？我就看我的 inode 的第4个 block 的这个 pointer， 这边记录下来是6240。那我是可以拿这个6240来指到这里的某一个 block， 对不对？6240指的是说第6240的那个 block 这个位置。OK， 所以我现在要的是13268嘛，所以怎么办？这个开头是多少？第4个 block 的话是不是12000左右那里嘛，对不对？对不对？如果说0开头的话，是12000是从第4个 block 开头，所以我的13268是相当于在那个 block 里头的12000，我减下来是得到1268。你那个 block 的第1268的那个位置，是不是就是我要的那个位置？对不对？所以我就是透过这个 inode table 找到6240是我要的 physical 的位置是6240这个 block， 那我就把这个 block 读进来，读到 buffer 里头，然后 pointer 再把它指到那个 block 里头的1268那个位置，那这时候 seek 就完成了。接下来读就从那个地方读了。OK， 好，那好，这里就来一个问题。那我这边只有12个啊，我这里因为 inode 也不能放太大，一个 inode 实际上它位置是128个 byte， 就是一个 inode 是128个 byte。那它放的资料里头包括了一些档案的相关的一些讯息，包括它的一些 mode 啦，比方说它保护格式模式，然后它的一些存取的时间，档案被产生的时间或被修改的时间、被存取的时间，都会记在那个 inode 里头。那还有最重要的就是记录这些 point、address 那些 point， 真正它在磁碟里头的一些位置。那12个，因为我这边不能放太大，所以我就这样放，就是我这边放了12个，这叫 directory link、directory block。就这个指的就是真正的我的 data 就是放在那个 block 有12个，但这样能够放多少？档案到48K 以上，是不是就爆掉了？对不对？我在48K 以内都可以透过这个来找到它嘛，对不对？那如果档案很大怎么办呢？那就开始透过叫 indirect block， 所以它有3个 indirect 的 pointer， 一个叫做双层的，就是 double、triple， 就是这个是1层的 indirect， 然后2层 indirect、3层 indirect。1层的 indirect 意思是说我这个地方是给你指到另外一个 inode。OK，
一个 indirect 的一个 inode 的那个，那这个 indirect 呢，全部都是放那个 block 的那个 point。OK， 那两层的意思是说，我指过来的这个 block 呢，实际上又是一个 indirect block， 要指到另外一个索引，所以是双层索引、三层索引。所以档案大的时候，相对的一个档案的那个存取速度，在 seek 方面会变得比较慢一点。原因是因为，比方说你指到后头的一个位置，它实际上要透过一个 indirect 的那个 block 在那边走一些 block， 才会找到真正的位置。OK， 不过都是很细微的，这边都是还是相当快的。好，所以它有3个，这是一个是指过来的这个 block， 指出去的地方一层的时候，指出去就直接就是指到这种 block。那如果是双层的话，就是指出去以后是再分一个下一层的 index。啊，第3层的话就是有3层的 index。OK， 好，就是这边透过这样，我就可以 address 到很大的一个档案，你的档案也许要几百 Giga 都可以。OK， 因为它就是透过它。